几点了还睡，想饿死我跟宝宝啊。小五，男人怀孕营养可不能马虎啊。我是唐三，怀孕六个月了。你这肚子六个月咋就这么大了？海神之光赐福，双胞胎你羡慕不了的。天哪，双胞胎！不是只有女人才会怀孕吗？没发烧就别说胡话。没吃饭啊？唐三，你够了！想打宝宝啊？你来啊！要生了，原来是做梦啊。唐三，他不晚上饿死我跟宝宝啊。芭比 Q 了，我们去玩闹着。好，小朋友